今天我要告诉你在家做家具必备的2样电动工具。如果你想开始在家做一些简单的家具，却又不知道从何开始，那我建议你一定要把这部影片看完。影片最后，我将会用这2种电动工具做一个成品给各位看，让你真正了解这2种电动工具是如何使用。我会想拍这部影片，是因为最近越来越多网友私讯我，他们想开始在家做一些家具，但却不知道从何开始。会有这个原因，是因为现在网络资讯很发达，人人上网都可以找到许多资讯，但也因为资讯太过广泛，让新手不知道从何开始。而网络上介绍木工入门电动工具的影片就有几十部，不过每部都介绍到像是手提圆锯机、砂模机、修边机、电钻、起子机，真的每一台都需要买吗？毕竟全部买下来并不是个小数目，有些甚至具有极大的危险性，一个不小心手指可能会不见。开始介绍前，我先声明一下，今天介绍的电动工具是最基础的，能做出结构、工法相对简单的家具，而不是所有家具都能靠这2种电动工具完成。其余的可以依照未来需求慢慢补齐。第一种，电钻组。这组电钻涵盖了起子机1把、电钻1把、4.0 电池1颗、2.0 电池1颗、充电器1个，以及3个起子头。我当初买的价格是6500元，目前也有出其他 12V 的双机组，差别在于电池的容量。我记得有一组蓝色铝箱的，电池是2颗 1.5 安培，电钻配的型号也不同。当初我朋友买这组的售价是5500左右，这部分就依个人使用需求决定。如果在家自己 DIY 锁螺丝，1.5安培的就够用了，但1.5安培的电池没有电量显示。充电方式很简单，将电池卡上去，听到咔一声，然后这里亮红灯就代表开始充电，亮绿灯代表充好电，红绿一起亮就是快充好了。电池后面这颗按钮按一下，会显示电池还有几格电。再来讲讲这2台主机，这台叫做起子机，顾名思义就是拿来锁螺丝的。当然你也可以装上钻头，只要下面这个柄是6角的就行。那安装方法也很简单，前端这个黑色拉环往前拉，再将起子头插入孔里，接着放开黑色拉环，这样就扣住了。下方这个钮是控制正反转以及锁住扳机，你要它往右旋转就压右边，卡在中间就是锁住扳机，最后则是扳机。这2个按钮在电钻上一样也有。再来是电钻，电钻可以调整的就多了。各位觉得前方这圈数字代表的是什么？有人觉得是转速，又有人说是扭力。这个很多人会误以为是转速，但它其实是扭力值。这3个图示为模式，分别是钻头用、锁螺丝用、锤钻用。你要钻洞就开到钻洞模式，钻墙壁就调到锤钻模式，它会边敲击边钻。要锁螺丝就调到这个模式。总而言之，就是要调整到正确的模式。记住要依照你弓箭的材质替换前面的钻头，上面才是转速，只有2段，一快一慢。再来介绍一种钻头，非常适合喜欢锁螺丝的玩家，就是这把，它叫做成孔钻。你可以看到中间有一支细的钻头，而夹住这根细钻头的也是一把钻头，所以当你往下钻，会有2个孔径同时出现。它的用意是为了让木螺钉的头不会突出木材的表面。待会我会一并示范给各位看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第2样工具，砂模机。砂模这项作业是在木工里不能少的，虽然很繁琐，却很重要。我这台是木科的 MT924， 当初买的价格是1990元。我个人觉得比木田好用，也比木田便宜，算是 CP 值很高的工具。而木科还有另一台砂模机，这2台的差别在于能不能安装集成。像这台 MT924 就有延伸出一个集成的头，原厂也附赠一个集成带。那我当然比较建议买有集成头的，才不会在你加工时整个空间都是木屑。这种砂模机都有魔鬼毡，你只要买一样大小的圆盘砂纸，就可以透过魔鬼毡把砂纸贴在砂模机上。那这台是不能调转速的，不过我个人是用太到，你可以斟酌看有没有需要。那机器也差不多介绍完了，接下来就实际做一个木盒给各位看吧。那这次是单纯展示这2个电动工具的用法，所以我已经把料裁切好了，现在只要组装起来就好了。在组装前我会先砂模内侧，原因是在组装后内部会磨不到，所以要在组装前先砂模。这个动作我们称之为内砂。每块材料的外部我们可以留到组装完再砂模，依序由120磨到320。
磨完后就可以来画线了。这个线就是待会要成孔的线，画好线就可以来成孔。成孔的深度要依照材料的软硬度而定，软材只要成0.5米左右。当螺丝锁下去后，它会再往下沉。那因为我成孔钻中间的钻头是3米的，这样就不需要另外再引孔。而引孔的目的是在锁螺丝时，螺丝会造成你引的洞往下锁。接着我们就可以来组装了。如果有夹具，可以用夹具固定；没有的话，就抓紧抓平再往下锁。我现在固定外框。那为了要让大家也可以做，所以这次的隔板就没有做大节，我把它分成3块。那中间这里锁不到螺丝的地方，我们就要上胶。最后再将外部砂抹一遍，这样一个盒子就完成了。那我希望它颜色深一点，我们可以用火烤，也可以上染色漆。那我想用火烤，这样出来的结果也比较自然。为了节省时间，直接给各位看成品。如果你发现现成的家具在尺寸上、功能上没办法配合到你的需求，开始想在家做一些家具，但不知道从何开始，不知道买什么工具才不会花冤枉钱，不知道如何学习基础木工的知识。我相信，如果有一套完整且具有系统性的教学，以及一个有这方面经验的老师，绝对能够解决你所遇到的问题。在下面说明栏有一条连结，可以透过1对1的方式来解决你现在所遇到的问题。无论你是想为自己的另一半做点小东西，为自己的小孩做一组学习桌椅，还是你现在做的家具结构不稳固，担心会有安全的问题，甚至是现成的家具在尺寸上、风格上、需求上都没办法配合到你的需求，都欢迎来预约1对1的咨询，由我替你解答你现在所遇到的问题以及痛点。想改变现在的生活，就点击下方的链接，解开你这几年所遇到的问题吧。